Hello， 大家好，继续是跟大家分享我爱用的开架式系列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来说一下我爱用的修容和高光。首先就跟大家分享一下我最新收的一款双修，那就是 Boudra 家的这一款巧克力双修。它之前呢有出一款修容，是同样的这个包装，那它是这种巧克力的香味。可能因为它那款修容卖得非常好，所以它现在就出了一款双修，那我就收了。我没有收它家那款巧克力修容呢，因为我开架式的修容产品也挺多。那它打开呢就是这个样子，像一本书一样。那这里呢是这种磁铁式的，非常的轻，所以我觉得很适合随身携带，或者说你要外出旅行的话，这个就是非常方便，你就不用带一个高光一个修容了，这个一打开里面什么都有了。那我说一下颜色，颜色方面我觉得它出的非常好。这个 bronzer 的颜色呢，它不会太偏红，也不会太偏泥土色，所以是刚刚好的那个修容颜色，我非常喜欢。那高光呢，它是有一点点带 shimmer 的，但是擦在脸上之后呢，基本上看不太出来有珠光的感觉，所以就是非常好。那价格方面呢，因为它是开架式的，所以价格方面也是非常可爱，很亲切的一个价格。那这个呢是我非常非常推荐，也是我近期呢最爱用的一款双修。接下来呢是跟大家分享两款高光。那高光其中第一个呢就是 Soap & Glory 家的这一款高光，它是叫 Glow All Out。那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高光的颜色呢，是这种类似有点像蜜桃色，感觉它擦上去会比较红，但是基本上它擦在肌肤上之后呢就是没有颜色的，然后就留下一个非常非常漂亮的光泽感在上面。这一款呢我也是非常喜欢的，它下面还有一个镜子，很推荐给肌肤如果比较偏白皙的女生呢，这一款我觉得非常适合使用。另外就是混合性的肌肤呢，这款也很适合使用，因为它没有一些很大颗粒的珠光在里面，不会放大你的毛孔。因为很多混合性肌肤的同学呢会有一个困扰，就是他们也希望可以刷一些高光在脸上，但是很担心那些高光会把自己的毛孔放大。像混合性的肌肤呢就要选择这一类的高光，就是它虽然是有光泽感，但是它没有一些珠光的颗粒在里面，这个非常重要。因为如果你有珠光颗粒的话，你的毛孔就会被放大，然后擦高光可能就没有那么好看了。那记得混合性肌肤或者是油性肌肤的同学呢，一定在选高光的时候要慎重选择。那这款高光呢是我自己非常非常喜欢的，我觉得它非常细致。这款高光呢我是很喜欢在白天使用的，就是如果白天我要出门逛街或者是约朋友的话，高光我就会选择这一款。他家的包装都非常漂亮，很可爱的。接下来这款高光呢就是擦了之后别人一看见你就知道你又擦高光了。那它的包装呢也是很复古的，猜猜是哪个品牌，就是 La Balm 家的这一款高光。那这个高光呢也是很多人都喜欢也推荐的，这款高光就是带珠光。如果你是混合偏油或者是油性肌肤的话呢，这款高光可能就不太适合你了，因为它的高光里面是有带一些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高光是非常非常明显显色的，它是一个偏黄的高光。那刚才 Soap & Glory 的那一款呢，它是一个偏粉的高光。 Boudra 家的这款高光呢也是一个偏黄的高光，但是我觉得它的黄呢是没有 La Balm 家这款这么黄的，这一款是最黄的，就是擦上去一看就是很黄调的一个高光了。我觉得它有点像 NARS 的那一款高光，色号是叫 Albatross 的那一款，我觉得它有点类似那一款。那一款其实里面也是有一些珠光颗粒的，像这个呢也是同样里面是含一些珠光颗粒，而且它的高光呢是非常明显。像这款高光呢我个人比较建议是晚上使用 rather than 是白天用，因为白天用呢尤其是像现在是有太阳照在你脸上呢，它这些珠光就会反射，那就会显得你的脸上好像很油一样，妆感呢就看起来没有那么好看了。但是如果是晚上，因为光线不是那么好，所以呢你
画一些稍微浓一点稍微明显一点的彩妆呢，其实在晚上是会更漂亮。那这款高光呢，我个人也是很喜欢，刚才也说到它的显色度是非常明显的，所以大家记得下手的时候一定要轻一点了，否则的话这里就会就一条这个很明显的高光在这里了。那这个我也是很喜欢。接下来两款呢就是我爱用的修容粉饼，其中第一款呢就是我在视频妆容里经常会用到的 The Body Shop 的这一款蜂巢修容粉饼。很多同学说他有强迫症，他不能看到这种一圈一圈的东西。如果你没有这一类强迫症的话，其实这一款修容我真的是超推荐的，我觉得它非常非常的好用。那这款修容呢，它一共有三个颜色，那我选择的这个呢是03号，是最深的一个颜色。另外说一下我为什么喜欢它，我喜欢它的原因呢有好几点。首先呢就是它的显色度没有很好。为什么修容要选一些显色度不好的呢？尤其是针对新手上路的同学，下手一个太重的话，外加它显色，你就会很容易就画出一道黑来。那我宁愿是它的显色度并没有很好，那我可以慢慢慢慢的画，可以慢慢的 build up 这个修容。如果说你是新手上路的话，我建议你选择他家的01号粉饼，或者说你的肤色是属于那种非常白皙的话，我也建议你选择01号那款修容，那个颜色是超自然的，非常非常推荐这一款修容，我个人也很喜欢。另外它的价格呢，在新西兰卖的话它是20多块钱吧，那 The Body Shop 家呢经常都会有一些打折啊，一些买二送一或者买一送一之类的活动，那大家可以不妨留意一下他们家的活动，那趁那个时候呢可以入这款修容粉饼哦。那我觉得它的 packaging 呢也是很漂亮的，里面仔细看呢它就会有一些蜂巢在里面。最后一款开架式的修容呢就是 NYC 家的这一款修容粉饼，它的色号是叫 Sunny 的。那这款修容粉饼呢，我个人也是非常喜欢，它的颜色很自然。那这两款修容粉饼呢，它们的颜色都不会偏红或者是太泥土色太深的颜色，感觉那个颜色就是刚刚好，非常非常赞。虽然它的价格很便宜，但是它的这个粉质呢并不会说是那种很粗糙的感觉，它的粉质依然是很细腻很细致的。在这里呢有一个小小的 giveaway， 就是赠送一块 NYC 的修容粉饼给大家。那条件呢就非常简单了，第一就是需要订阅我的视频频道，第二呢就是给这个视频一个赞，就是这么简单，你就可以有机会赢得一块这个 NYC 的修容粉饼。我知道很多地方除了美国以外呢是比较难买到这个粉饼的，那大家记得参加这个活动哦。这一次的分享呢就到此为止了，希望你们喜欢这个视频哦。如果喜欢的话不要忘记在下面点赞哦。如果你是新同学的话，欢迎你订阅我的视频频道。谢谢大家观看这个视频，那我们下一个视频见吧，拜拜。